斗门，静海堂左后侧，身高118公分，脸颊两侧浅浅的酒窝，甜甜的笑容，造型酷似卡通哆啦 A 梦，给人亲切可人的印象。斗门村原本有两尊风师爷，其中一尊于民国38年前后遗失，现存的风师爷位于静海堂左后方，兼具挡风镇水煞的功能。庙的另一侧则有镇水煞的水尾塔。